姑娘，你其实不想离开他，是吧？不是，我受不了他这样。哎，还是受得了的，受得了。受不了。稍微改一改就好，是吧？你喜欢这姑娘吗？喜欢。喜欢哈，如果你天天老跟摩托那么好，指不定哪天他就跟哪个男的聊得特别好了，因为你老不陪他嘛。我也陪他，他就是觉得我陪摩托车时间比他长，他不愿意。那你就少陪点呗。也少陪不了，因为摩托车也是我最重要的东西。你每天花在摩托的时间有多少？ 反正我一般下班都是跟摩托在一块儿。那你就不对了，那别谈恋爱啊！你每周到周末的时候跟车友们活动一下不就完了吗？其他时间还是女朋友为主，你说呢？但是他也有工作，他工作时间我可以。对，他工作的时候你玩吧。他工作的时候万一来电话了，我在摩托车方向，我都感觉我是不是背着他跟别的女的在一块儿，有点那个感觉，我都在躲着点摩托车，我都不敢说我玩摩托车。啊。我也不抽烟不喝酒。 也不属于玩，我这就是一个摩托车。我从来没反对过你有这些爱好，一个男人有些爱好很正常，而且我也支持。刚开始我们就因为这个认识的，但是你现在都已经到了一种痴迷的状态了，我觉得已经严重阻碍到我们了。你根本都不是喜欢摩托车，你就是看着好看。是好看啊。好看，然后我那爱护的那有错吗？哎，没错。我买这摩托车可以说是我亲戚所有了，因为。 我挣的也不多，一月也就4-5000块钱。嗯，我攒一个摩托车，特别多少升的呀？你说排量？对啊，1.0。啊，可以啊，最快你开多快啊？最快也是不能超过120，在赛道里可以快开快一点。哎，安全意识还是有的啊。对，那肯定在保证安全呀。这点特别好啊，公路上注意安全。对，公路不能当赛道吗？对对对对，这是对的。你男朋友挺好的呀。 我想要一个简简单单的爱情，平平凡凡的陪伴，但是他都做不到。那我也没办法了，你们看怎么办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我有一亲戚，他也喜欢摩托车，他每天呀要看那个画册，看着就能看1-2个小时。他自己有2辆摩托车，也是玩那个赛道，然后公路。他的儿子呀起名叫赛赛。 啊，就是完全就寄托了他那个对摩托车呀、啊，这种爱好感觉。他喜欢车，每天晚上啊要到那车库看看，然后要跟车啊待1个小时。然后人家现在也是有老婆有小孩，特别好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是这样。首先，姑娘，我能看出来你离不开他，我也知道你知道他离不开那摩托车。 你肯定不敢给他卖了去，你只是发发火，引起他的关注。这个孩子不错，你要理解他，给他一定的时间，让他改一下。我感觉他也是非常的爱你，他也试图在摩托车和你之间呢想去平衡、去分配，但他管不住自己，他蛮小的。所以，小伙子，不能没有他，对不对？对，也不能没有摩托车。 对，你就直接告诉他那赛赛他爹是怎么把赛赛他妈给搞定的就行了。那我告诉你几点：第一，他再爱摩托车，他会把老婆放在第一位置，他时不时的会说你重要，摩托车我喜欢，多把注意力放在他身上，多去体贴他，这样的话你两者皆可得，而且还特别幸福的还能有下一代。 并且你给下一代起什么名字都行。魔童，对，可以。如果你想的话，明白我的意思了吗，小伙子？明白，谢谢老师。小伙子，我跟你分享几个成长岁月中被时间镌刻出的经验。刚才他问你说，如果他和摩托车掉水里了，你怎么办？年轻的时候总喜欢较真儿，你怎么问我这样的问题，你就告诉他我也跳水里，咱们赶紧自拍，这种事儿千年不遇。 刚才你说，他回答要老婆还是要车的时候，你说他嘴里一直磨磨，你马上告诉他，我没有说摩托车，我说的是么么哒。姑娘，其实他真的不错，他只是有一个所有男孩子都有的小爱好，他喜欢机车，喜欢轰鸣声，喜欢速度，但他从来没说因为速度而不要你。 年轻的时候往往是这样，我们喜欢拌拌嘴，我们很较真儿，我们总去寻找生活中那些本来没什么大碍的事情，然后争吵。我就希望你们把这些打打闹闹继续下去，但是甜甜蜜蜜的，他爱着机车，也爱着你，你给他些空间，同时管好他。
幸福走下去，这是你们该做的。好好享受你们的爱情吧。好，谢谢，谢谢杜老师。